欢迎收看无线七点半一小时新闻，我是赖海静，今晚的主要新闻有：陈茂波说头两个星期内登记消费券都是八月一号发放，无需一窝蜂登记，又认为以八达通用消费券再退货套现的诱因不大。政府即将收紧院舍员工强制检测周期，并停止发放每个月200元检测津贴。台湾的陆委会说明天开始调整驻港办事处业务办理方式，报道说七个职员因为签证到期已经回了台湾。详细内容，5000元消费券下个月4号开始接受登记。财政司司长陈茂波提醒，头两个星期内登记都是八月一号发放，无需一窝蜂登记，又认为透过八达通用消费券再退货套现的诱因不大。5000元消费券暑假开始登记和发放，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在本台节目讲清讲楚，话相关系统已经做压力测试，有信心下个月四号登记第一日承受到流量。头嗰两个礼拜登记咧，就无论你边日登记咧，都是八月一号收钱噶啦，收到个消费券噶啦。咁所以咧又唔使急喺第一日。如果万一到时啊最开始登记嘅时候人比较多啲，咁可能大家就略为排下队咁。计划下其中三个支付平台，俾钱嘅时候可以讲到明用消费券嚟找数，就算系退货，货款只会退到消费券嘅户口，防止套现。不过八达通技术上未做到呢个安排，会唔会造成套现嘅漏洞？当局就咁样回应：如果系嗰个客户真系买咗样自己唔啱使嘅嘢，佢退翻钱，呢个亦都无可厚非。我哋亦都唔想咧，不必要加好多关卡咧，令到市民用呢个消费券嘅时候咧。覺得煩，覺得不方便，未必一定要特登想一些方法去套咗呢筆錢出嚟咧。一套咗出嚟之後，佢其他生活上的開支都要用的時候，佢都是要用錢啫。對於八達通頭兩期合共發放4000元的消費券，最長可以用7个月，最終是否用在日常生活多過推動其他消費呢？當局認為仍然是有一定的提振作用，會總結經驗。我哋派呢個電子消費券。商户再加埋佢嘅推廣活動，如果其實消費係講氣氛嘅，咁啊，如果大家有咁嘅氣氛，可以多使一啲錢，咁咪一齊推動個經濟，亦都幫到啲中小商户。至於日後會唔會用電子消費券取代直接派錢，以繼續推動電子支付嘅發展，陳茂波就話會一直審視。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新增一宗新冠病毒输入个案，连续13日本地零确诊。政府话，本港同内地同澳门将会积极研究，逐步有序恢复正常跨境往来。政务司司长张建宗亦都话，会视乎疫情发展，认真检视放宽社交距离措施空间。本港疫情漸趨穩定，澳門政府早前說如果本港連續14日沒有本地個案，就有條件商討放寬港澳的通關措施。政府發言人回覆說，特區政府一直與內地和澳門相關部門就疫情防疫措施保持緊密溝通和聯繫，內地和港澳都已經開展了疫苗接種計劃，而本地的疫情已經漸趨緩和，三地將會共同積極研究在疫情受控和不增加各自的公共衛生風險之下，逐步有序地恢復三地居民正常跨境往來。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局長曾國衛未有回應相關提問。另外，政務司司長張建宗在網誌說，歐盟成員國剛剛通過將香港納入旅遊安全地區白名單，建議逐步撤銷對香港的旅遊限制，反映香港的疫情漸趨穩定，抗疫成果得到國際認同。他又說，本港近期的疫苗預約和接種率上升，政府會視乎疫情發展、疫苗接種計劃的進度和疫苗氣泡措施的落實情況，認真檢視是否有空間放寬社交距離措施。
至於新增的一宗輸入個案，涉及一個36歲男機組人員，星期六由俄羅斯抵港，在機場檢測結果呈陽性，帶有 L452R 變種病毒株，而初步確診就少過5宗。無線電視記者黃善河報導。政府收緊院舍員工強制檢測週期，星期五起由每14日一次改為每10日一次，並會停止向院舍員工發放每個月200元檢測津貼，改為向完成接種疫苗的員工發放一次過800元津貼。勞工及福利局局長羅志光在網誌說，現在注射疫苗人數上升，要強制檢測的人數下跌。院舍員工強制檢測週期嚟緊星期五起會縮短，由每14日一次改為10日一次。之後員工亦都唔再獲發每個月200元特惠津貼。而9月1日起，政府亦都會停止支付院舍自行安排檢測嘅費用，取而代之係完成接種兩劑疫苗嘅員工可以獲發一次過800元津貼。香港咧，我哋係用一個既油亦乾嘅方法去做。我哋有一啲嘅資源喺度，我哋希望佢哋鼓勵佢哋打針，我哋都會係盡量去調配。咁我哋希望咧可以係令到我哋宿友同埋員工佢哋嘅打針嘅比例可以上升咧，確實係對嗰個成個嘅防疫係更加做得好。有工會就認為政府只係為咗谷針，因為呢個行業咧，其實佢員工嘅年紀咧係普遍係較大嘅，即係佢哋點解唔接種疫苗？其實我相信佢哋都考慮自己個。即係健康狀況，有業界就話新安排更加合理。打咗針反為冇津貼，而唔打針嘅人去做檢測，佢有津貼。咁變相咧，打咗針嘅人就覺得即係好唔抵。點解我打針反為冇津貼咧？係咪懲罰我打針嘅人咧？咁政府咧應該可能聽到業界嘅聲音，而作出咗一啲調整啦。佢又話，隨住社區檢測中心數目減少，員工可能要跨區做檢測。而縮短檢測日數，員工的壓力將會進一步增加。無線電視記者鄧文康報導。保安局早前引用《港區國安法》凍結《蘋果日報》相關3間公司合共1800萬資產。《蘋果日報》報導話，聽日會去信保安局申請解凍部分資產，諮詢俾員工。《蘋果日報》報導，一傳媒集團昨日召開董事會會議，打算星期一去信保安局申請解凍部分資產，以免令公司因為欠薪違反勞工法例。如果不成功，將會向法庭提出申請，要求撤銷凍結。報導又話，凍結資金後，公司只能夠繼續正常營運幾星期。一傳媒工會回應話，理解公司目前困境，相信公司會盡力想辦法，希望盡快有解決方法。勞工及福利局副局長何啟明話，當局暫時未收到相關求助。民陣話今年不再舉辦七一遊行，秘書處亦都已經停止運作。回歸以嚟，每年七一民陣都會舉辦遊行，唔少市民上街表達唔同訴求。2003年嘅七一遊行係回歸以嚟規模較大嘅一次，不過民陣話今年唔會舉辦。政治氣候問題啦，咁警方亦都講咗話，民陣冇註冊啦，係一個係未註冊嘅團體啦，所以我哋估計用民陣嘅名義去申請任何活動。我相信警方都唔會批噶啦。佢又話，民陣召集人陳浩桓入獄之後，民陣秘書處陸續有人退出，而家已經停止運作。對於早前接連有組織退出民陣，鍾松輝話，每年8月底會更新團體會員資料，如果會員冇提交更新嘅資料，將會被視為退出民陣。而民陣未來去向將會喺9月召開大會討論。咁就算日後民陣唔再存在，咁其實都係即係民陣完成咗一個歷史任務啦。咁就算冇民陣啦，冇民陣呢個平台，其他嘅團體或者個人咧，香港人咧，佢都會用不同渠道去發聲嘅。警方4月底向民陣發信，話民陣2006年申請取消註冊之後，仍然以社團嘅形式運作，涉嫌違反社團條例，要求提交收入來源等嘅資料。民陣回覆嘅時候質疑，如果說法成立，點解警方願意一齊合作多年？
警務處處長鄧炳強上個月話，民陣冇提供法例要求嘅資料，唔排除對民陣執法。無線電視記者郭榮欣報導。在台灣，陸委會說明天起調整駐港辦事處業務辦理方式。陸委會說，港府自從2018年7月開始多次為香港辦事處人員簽證設置不合理的政治條件，令台方派駐人員無法續留和赴任。台方堅拒大陸當局和港府的無理政治打壓，提出嚴正警告和譴責，明天會開記者會說明。台灣中央社引述消息說，港府過去一直未批准台灣人員派任和續留的簽證，今個月更加要求有簽證需求的台灣駐港人員簽署一宗承諾書，不簽署的要在21日離港。又說台灣駐港辦事辦公室8個職員當中，其中7人因為簽證到期即日離港返台。在北京，國台辦說，港台交往當然要在一個中國原則的政治基礎上進行，批評台方言論反映亂港謀獨劣性不改，堅決支持特區政府的處理。轉頭回來還會報導，配合屯馬線下個星期日全線通車，今日啟用紅磡站新月台，亦都有新的轉線安排。東京奧運下個月揭幕，烏干達代表團有成員底部後確診，是第一宗海外代表確診個案。翻嚟新聞時間。港鐵為配合屯馬線下個星期日全線通車，今日率先啟用紅磡站新月台，並有新的轉線安排。有鐵路迷天美光已經在紅磡站外面等，搭在新月台開出西鐵線去屯門的頭班車。月台有幕門和冷氣，舊嗰個月台等車會好熱啦，咁但係而家嚟到呢個新嘅月台咧，咁佢有冷氣就好適合乘客去等車。新月台暫時係屬於西鐵線，但去到今個月27日，呢度就會變成屯馬線嘅月台。沿線嘅宋皇台同埋土瓜灣站亦都會同步啟用。西鐵線乘客過往轉東鐵線，只係需要行到去對面。而家乘客要先上車站大堂，跟住淺藍色嘅標示，就可以去到東鐵線月台，需時大約係3分鐘。港鐵加派職員協助，但係仍然有乘客唔清楚新安排，都唔知佢點行，行到蒙查查依家。我平時由嗰度出就係噶啦嘛。而家咧？而家我都唔知行邊度。我嚟到呢度，佢指我上邊，上邊指翻我落嚟。我先站啊嘛，如果上去搭的士咧，冇計啊，都 OK 啊，地下睇地下啲指示都行得到嘅，冇行錯路咯。呢一個轉車安排將會沿用去到東鐵線過海段通車，搬到去新月台為止。而喺原有嘅西鐵線月台，港鐵喺路軌上邊加設行人接駁通道，連接兩個東鐵線月台。至於翻新之後嘅紅磡站大堂，增加咗出入閘機、售票機同埋燈。並且加設兩個出入口，方便乘客由尖東或者紅隧去車站。當列車站停過後，請所有乘客落車。夜朝早7點幾，柯士甸站有列車故障，西鐵線服務一度延誤。去到大約8點，隔故障嘅列車移離主行車線，服務逐漸回復正常。無線電視記者鐘卓希報導。行政長官林鄭月娥透過視像在北京一個財經峰會致辭說，本港在全球大變局下作為國際金融中心將會找緊機遇。過去2年就充分說明了香港這個城市是經得起風浪的，而香港作為國際金融中心這個金名片絲毫沒有受損。事實上，香港穩健成熟的監管制度及严谨的风险管理措施，令香港的金融系统在困难的时期表现出非凡的韧力和稳定性。
林鄭月娥話：中央對香港大力支持，包括制定《港區國安法》同完善選舉制度，為香港進一步發展開咗新局。香港亦都擁有金融系統的深厚根基，但不能夠自滿，繼續以政策、稅務優惠等全方位促進金融業的發展。懲教署說，大潭峽懲教所有羈留人士企圖建立勢力對抗，一度派區域應變隊支援，目前所內情況穩定。署方說，行動前已經在度監察目標人物。這個男人上午七點多因為借電視節目播放安排挑釁職員，被紀律檢控。23個羈留者之後罷食早飯，要求署方釋放他。署方經評估後派區域應變隊支援。大潭峽懲教所屬於低度設防監獄，用作收容根據入境條例被羈押的成年男性。翻嚟新聞時間，先睇中國新聞。廣東防疫加強限制，即日開始離開深圳同埋東莞，需要持有48小時內檢測陰性嘅證明。至於內地新冠疫苗接種，就突破10億劑次。內地新冠疫苗接種進度初期相對緩慢，由三月時的1億劑次到突破2億劑次用了25日，但踏入四五月，安徽、遼寧和廣東等地接連出現本土疫情，市民接種意欲上升，由9億劑次去到現在突破10億劑次只是用了6日，中國的接種劑次和人數繼續居於全球第一。疫情方面，廣東過去一日沒有新增本土新冠病毒感染個案。深圳市政府公布，深圳機場一個負責出入境旅客流行病學調查的海關人員早前確診，之後他住在東莞的太太、機場一個餐廳職員以及一個東莞的市民亦都確診，全部是感染變種病毒，初步判斷疫情和境外輸入有關。即日開始，所有由深圳機場、火車站、客運站和碼頭等離開深圳出省的旅客需要出示綠色健康碼和48小時內核酸檢測陰性證明。深圳市人力資源和社會保障局宣布，如果員工沒有正當理由而拒絕接受核酸檢測，他的工作單位可以不准那個員工上班，而無需支付缺勤期間的薪金。至於東莞就呼籲市民非必要不要離開東莞，如果要離開，同樣需要持有48小時內核酸檢測陰性的證明。湖南省深州市一座民房倒塌，最少5死7人受傷，現場滿地瓦礫，當局以大型的器械移開水泥石塊，並派出工作組去到現場調查和善後。現場是深州市宇城縣盧陽鎮一棟由居民自行搭建的房屋，星期六接近中午倒塌，27個住客裡面有12人，事發的時候正是處於建築裡面，所以被困。搜救員凌晨救出所有被困的人士，送到醫院搶救，其中5人送院之後證實死亡。父親節，央視在網上面刊登文章紀念中共總書記習近平的爸爸習仲勳。文章刊出43年前仍然在清華大學讀書的習近平，暑假的時候跟隨時任廣東省委書記習仲勳去到惠陽考察的相，說習仲勳勤儉節約，工作上特別重視深入群眾。習近平在節儉的習慣和工作方式都深受習仲勳的影響。文章說，習仲勳的一言一行教識了習近平做一個有益於人民的人，兩個人是兩代共產黨人的接力、傳承和弘揚。神舟12號三個航天員正在中國太空站陸續安裝生活必需設備，因為今次的任務更加複雜，操作要求更加高，航天員的訓練亦都落足功夫。中国载人航天工程航天员系统总设计师王伟芬说，航天员训练涉及8大类、100多个科目，
包括体能、心理训练、航天环境耐力适应训练、大量航天专业技术训练等，并安排航天员参加近百次工程研制试验活动。而每名航天员都参加了长达30日的综合验证实验，实战能力不断提高。训练的目标也是要使航天员在思想上、身体、心理、知识储备和技能方面都要具备执行任务的能力。而根据中国太空站总体任务规划，太空站的建造和关键技术验证阶段一共安排4次载人飞行任务，在前年年底已经由第一和第二批一共16名航天员当中拣出4个飞行乘组。而16名航天员是同步接受训练，包括中国首名航天员杨利伟。我们也做了一些辅助的一些工作，比如说我们先用一些设备来去对航天员这种慢慢老化的这个进行一些矫正因为大家也都知道，我们现在能够具备飞行能力的就16个航天员，那所有的那包括我在内，那么也是在做备份，所以全程的训练都会参加。杨利伟又话自己一直无间断咁接受训练，一有需要就可以顶替。另外，第三批的航天员选拔工作在去年年底已经完成，有18人获选，连同第一批和第二批航天员，中国航天员队伍一共有34名成员。翻嚟新闻时间，政府发放的5000元电子消费券，第一期最快8月1日发放，吸引部分商户安装电子支付工具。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喺立法会议员郑永信陪同下，下昼到旺角花园街视察排档安装电子支付工具的情况，又用电子支付方式购买毛巾等日常生活品。他說發現不少商戶都已經安裝電子支付工具，呼籲市民日後多用。當局派發的電子消費券帶旺本港經濟。一項調查顯示，受訪小學生整體認為在疫情下和父母的關係有改善。任職司機的曾先生有4個子女，彼此之間感情很好，但因為工時長不是經常有時間聊天。翻到去有陣時都分鐘，個小朋友都差唔多要瞓覺，最多係同佢講聲 good night 啊，咁啊，跟住就冇噶啦，跟住就可能到第二日先見面咯。中華基督教青年會去年11月去到今年3月，以問卷訪問568個小四去到小六嘅學生，大約72人希望每日可以同埋爸爸傾偈至少1.5小時，但係實際上有41%嘅人每日傾偈唔多過1.5小時。顯示仔女的期望和爸爸所付出的親子時間有落差。有近30%人認為爸爸對自己煩惱的事知得太少，顯示爸爸和仔女溝通不足。調查亦都要求受訪的學生以最多正或者負5分評估疫情之下和父母的關係，其中和爸爸的關係平均比正2分，和媽媽的關係平均是正2.5分，反映受訪的學生整體認為疫情之下和父母的關係正面。在家工作的時間其實有多些時間去陪到他，因為很多地方我都去不到，他們在家就是跟爸爸媽媽玩桌遊，所以他們會爭取多了時間去在這些地方交流。調查機構建議家長應該平衡工作和家庭，並且安排時間維繫親子關係。無線電視記者陳樂軒報導。父親節不少人都會跟子女慶祝，但有班爸爸就未必有這個機會。他們經歷過離婚，在繼續履行親戚的路上亦都遇到不少困難，有社福機構就設立爸爸小組支援他們。得閒隨時拿出來看，即是好像他在你身邊一樣，你會很開心。Gary 在2013年离婚，法庭将3个子女的抚养权判给妈妈 ，Gary 就有探视权。但是他点都估不到，过去近10年要透过家事法庭不断向前妻提出诉讼，争取稳定而按时同子女见面。现实我有阵时接小朋友都是困难的，
咁我就所以由嗰陣時開始就成日都要上法庭同法官講佢冇遵守到法庭班嘅命令俾我見啲小朋友。大人嘅事做過啲乜嘢傷害過對方嘅，其實都唔關個小朋友事。其實爸爸咧從來都冇放棄過佢哋，由頭到尾都掛住佢愛佢。根據統計處數字，香港的離婚率持續上升，離婚個案由1991年的6200多宗升到2019年超過20000宗。政府近年強調夫妻離異之後仍然要分擔照顧子女的責任。社會福利處2019年開始亦都在全港5區各設立一間共享親戚支援中心，由幾間非政府機構營辦。即係好多研究表示，唔係嗰個離婚嘅決定啊，係離婚之後爸爸媽媽好高衝突，係呢啲嘢對小朋友嘅影響好大，所以我哋努力嘅部分都係離婚之後，係即係希望大家可以重新建立一個關係，就係衝突減少同埋提升嗰個協商或者合作嘅空間，而祝福到小朋友。离婚后 ，Gary 加入呢一个爸爸小组，组员之间会互相分享离婚后喺亲戚路上遇到嘅困难。佢觉得坊间比较少呢一类服务支援佢哋呢一班离婚爸爸。好多时啲爸爸好无助，社会好多时都遗忘咗呢班人嘅，好多时都觉得系爸爸离婚好多问题啊。其实唔系嘅，即系我见大部分都系好渴望去想俾翻个爱喺度。无线电视记者林可欣报道。一个男人在西贡游水浸亲，最终不治。这个浸亲的年轻男人下午近4点被送到东区医院的时候昏迷，警方说下午近2点接报，说一个男人游水期间失踪，其后消防出动蛙人搜索，在湛竹湾附近海域找到。个男人救上岸的时候已经不清醒，先被送到西贡水警基地，再以政府飛行服務隊直升機送院。